件蕾丝有够漂亮，看清楚它，它上面是做镂空，中间帮你挡起来，下面做镂空。好，有没有看到是一件交叉式的感觉？好，后背呢全镂空的蕾丝，全镂空，所以呢小性感，蕾丝它是不会痒，之外呢它是有弹性的，所以呢一样。罩杯都穿得下，大家都不用担心。好，然后呢肩带可调，看你是要长要短，然后全部都是走高弹，一样一体成型的罩杯给各位，里面它一样是做这种点点，非常透气的，然后一样罩杯可以拆掉。好，蕾丝款式罩杯稍微薄一点，大概落在1公分的位置哦。好，但是呢它一样，它非常的精致，它虽然是小可爱，大家看一下，还帮你车线呢，还帮你车线，你有看到吗？来，胸部整个提亮起来了，这个我觉得完全可以外露，哎，完全不会有走光的问题。好，然后你看哦，现在呢我们小可爱不只要藏在里面啊，开始春夏天的时候你要稍微展露一点点的时候，这就是你展露漂亮小可爱的同时，你看一点都不裸露，搭衣服搭项链搭衬衫都很好看。黑色有没有就很明显看到它的，我刚刚说的线条交叉，然后镂空，后背全镂空。好，那它很赞的是它不会过紧，所以在夏天超级流大汗的时候，它是不会很紧身的。好，一样是非常纤细的。